新加坡时间10月22日周三晚间的6点整，今天的视频来分析一下比特币最新盘面走势。透过分析，可能会让你对当下是否处在牛市有更清楚的认识，帮助你更好吃到短期收益。我们看向比特币，比特币日线收了一根大阴线，原因是什么？来到这一个黄金指标。那本次比特币有上涨的行情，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华尔街开盘黄金暴跌，引发黄金避险资金转向美股和比特币这一个阴线啊。那大家可以看到前天有根大阴线。它是一个量能非常大的阴线，可能会是一个情绪转向的信号，黄金可能距离见顶不远了。那目前看来，它确实是在4400的这里啊，没有突破过去啊。那这不代表短期之内的话，4400就一定是顶部。那如果已经出现了卖压大于买压的一个情况，那就说明情绪转向的信号已经出现了，它可能距离顶部确实不太远。那黄金下跌呢，数字黄金应声上涨。昨日的话，比特币从107500一口气反弹到113900，那涨势非常不错。中间可能还有一部分原因的话，是因为俄乌准备结束战争，然后制定和平方案。特朗普的话会担任此次的委员会主席。那在这种上涨的行情当中呢，我们也不难发现啊，特朗普非常卑鄙啊，因为他开了一个空单等着，开仓的价格的话是在111190，目前盈利的话是有600多万。与此同时，特朗普继续发酵关税言论啊。那么他表示，在南韩举办的亚太经济合作会议当中，可能不会与我们的国家主席进行会晤，也不会进行谈判。那当然，我们都知道特朗普一贯的行为就是他是先说然后再做，就是言论要先于实现。所以短线方面，确实我们从比特币的日线来看，整体的话还是处在一个卖压大于买压的一个情况。你看，虽然昨天价格冲高了这么多，但是呢，它的卖压也同样非常激烈，是远远大于前3天的这个买压的。整体来说的话，还依然没有迎来那一个反转的底啊。就还是那句话，什么时候看到放量上涨，买压大于卖压，我们才能够讲比特币短期内可能迎来了一个底部。然后再从持仓的角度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处于横盘震荡的过程当中，那整体来说的话比较中性震荡，也不像牛期，也不像熊期。那所以现在很多情况下，市场方向其实是捉摸不透的。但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持仓量是有在稳步上升的，但是 CVD K 线的话是在下降。好消息呢，这个下降的 CVD K 线并没有引起价格的大幅下跌，因为它是偏三角盘整的。我们在这里从这里开始三角盘整。我们对比一下比特币上次跌到74000的这里啊，来进行一下对比。那同样可以看到，都是持仓量在往上涨。那因为在跌到78000的时候呢，杠杆被大幅的清算，它其实上次不是在这里清算的最多，而是在78000是杠杆清到最多的一个值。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从78000反弹到8万多，随后呢又跌至74000，这一路下来的话 ，CVD 的话在这个区间啊，永远都是呈现下跌的一个状态，反而是在74000之后呢，迎来了真正意义上的一波反转。那 CVD 的话也开始出现反转，就呈现绿色的柱状图，然后我们看到这一个持仓的 K 线也是持仓量在慢慢往上涨，就说明的话真正大量做多的资金才开始进入。而且我们从量能的方面来看啊，真正到74000的时候呢，才迎来买盘大于卖盘的一个情况。那从74000到8万的这波反弹呢，可以看出明显这个买压是没有高于卖压的，其实跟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一个情况的话差不多。那比较相似啊，不能说差不多，比较相似。那意思就是说，价格可能虽然有反弹，但是场内做空的资金还是非常多的，买盘依旧表现不足。所以，尽管我们现在来讲，比特币的牛市还没有结束，宏观环境呢也正在慢慢变好。有比如说停战啊，黄金开始下跌，黄金下跌呢，必然跟涨的话就是比特币或者是美股。所以比特币短期之内风险还是存在的啊，我觉得可能要到10月底下次 FMC 会议宣布降息之后呢，比特币才可能迎来真正的起飞。那在这之前的话，我们的仓位都还是要以稳健保守为主，尽量的现货持仓。因此目前情况不太乐观，可能短线上来说的话还要再下跌一部分啊。那我们在什么位置上去接多呢？这样子看的话可能会落在一个更低的低点。我们可以结合平台指标数据给到我们的斐波那契数列，然后进行查看。那你会发现它的下一个通道的话会落在10264，那也就是说15000附近呢可能是一个还不错的止跌机会。
也可能存在另一个角度，那么就是实体阳线的部分，也就是106500这里，那也是有机会去见底的，除非它在这边能创出一个更低的低点，扫出这里的多头止损流动性，那是有机会能迎来止跌的。那当然这都是提前的预判啊。如果价格来到这个位置，你要看到它有没有触底的一些信号才能够去开单，而不是提前挂到，就比如说106500就提前挂单，在那里等着。当然，如果这两个位置都撑不住的情况下，那可能要落在我们的103586附近了。那同样是可以结合斐波那契数列可以看到。那当然这是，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话，那很可能是证明啊，那这轮牛市的话真的已经到顶了。接下来的话就是要走熊了，因为根据它上一轮的这个比特币周期来看啊，这个图例来看啊，我们已经能够发现，它其实已经是触底了。所以现在这个时机呢，抄底的意义其实不大，你应该要保证好自己的本金。如果后面接下来继续看涨的话，如果你预期还是比较乐观的话，那保住自己的本金，接下来比特币还是能够有一波不错的涨幅，可能会迎来一些翻倍的空间。那至少你通过合理的资产配置，还是能吃到一些短期的收益。当然，这个前提就是你不要再一次又一次的摸底，就可能损失掉你的本钱。就比如说遇到这种行情下，那其实它给出来的行情并不明确，市场方向也不明确，你在这里呢去进行盲目开单，你觉得它已经触顶了，那很有可能会让你损失掉你的本金，那这样的话你就没有翻本的机会了。同样借助这个机会的话，要跟各位观众讲解一下 Telegram 群组当中关于开设仓位的一些问题。首先，绿色的球和红色的球分别代表着绿色代表做多的信号越强，然后红色的球越多的话，代表做空的信号越强。大家其实可以观察到，每次我们给出仓位的时候呢，它都有一个球，然后代表着当前信号的强弱。那这里要说明一点这里要说明一点的是，很多观众也会说，我在0020的时候呢有一个仓位，然后0030突然之间又冒出一个，很多时候呢这个是补仓。其实还是那句话，现在市场方向不明啊，我们还是减少自己的开仓行为，除非遇到一些大的行情，你想要吃到一些短期收益，然后在这里可以借助我们指标平台给出来的各项数据去做一个合理的预设。我们在右上角看到的 EXP， 这个 EXP 决定后面空头的多少，并且不是一次性的，只要我们量化策略一直在跑，就一直会有空头。这里的空头的话，今天我们会涉及到，所以近期呢，各位观众也不要忘记每天的打卡以及观看我们的视频，可以得到4000的经验值。同时呢，新手祝福如果有任务的观众老爷的话，一定要去完成，因为这些所有的经验值都将与空头挂钩。另外呢 ，SYP 的版本我们给大家再解释一下。它现在认证 SYP 的话有3种方式，一个是交易所注册，使用我们注册链接进行注册，并完成交易所充值。注意，不是充值到我们这里，是交易所进行充值就可以获得 SYP 的权限。这里呢只需要输入一下我们的 UID 即可。认证的是 XT 交易所或者是 OKX 交易所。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种是开通。再者是去购买 Xcopy， 这个 Xcopy 的话将会作为后续的空头发放给大家。我们在这里先说明，如果你想要成为终身会员的话，是需要使用绑定的 SOL 的钱包来进行支付。什么意思呢？只需要绑定的钱包有100万个 Xcopy 以上即可以进行验证。那这里我们点击下去购买，会引导我们进入到这样一个网页，亲测过 0.056 的 SOL 即可以购买100多万的 Xcopy， 价值大概11刀左右。这个成本价是非常便宜的。即使你后面不想要这个会员权益的话，你也可以随时卖掉。这个 Xcopy 的话，我们正如一开始所说，会一直作为空头发放给大家。那另外呢，一旦成为终身会员解锁 SYP 的功能，我们在后方会出现一个 SYP 的专属信号群，也就是我们在每一期视频当中都给大家演示的那一个群。该群组是比特币合约信号说明，会告诉你合适的进场时间、止盈点、止损点位、具体仓位的大小，帮助大家更好的开设仓位。同样，每一次开单我们都会提供具体的收益图，在这里还是要做下风险提示，合理的运用平台指标，借以开单减少风险，但风险会一直在，投资需谨慎。作为新人，有一个交易所账户至关重要，使用视频下方的注册链接即可轻松注册 OKX， 解锁最强新人福利体验金的奖励。币安宇宙第一大交易所不仅可以享受最高手续费减免优惠，还可以阿尔法快速变现，填充我们的钱包。XT 交易所新币上线最快交易所之一，
拥有全网最高的合约返现比例 20%， 现货比例 49%， 并且我们协同了交易所开启了跟单交易，仅需要加入我们跟单交易，就可以将手上闲置资金100%利用起来，实现每天躺着赚钱。作为币安的战略备胎 ，Aster 一定要进行参与。由于第三季的话重置的邀请返现比例，我们仍建议大家绑定我们的邀请码，所有的返现都将返还给各位，绝对不更改。邀请码在视频的简介处，感谢大家的支持。